卖我笑嘴先生，当我的世界只能吃蛋糕，其他食物都不能使用，但是吃蛋糕可以获得一秒钟的生命回复效果。那在这种没有其他食物的世界中，40多名玩家要如何生存呢？点赞过3333，火速更新下一期。当我的世界只有蛋糕，哎，不对，准确的来说的话，当我的世界只能吃蛋糕。那这些羊会爆肉吗？我们来试一试啊。我们先拿下我们的装备。他爆了一个羊肉，我们捡一下。哦，我们先录点木头啊。我的饥饿度捡的也太快了吧！我们现在没有食物，这挖矿恐怕也是个障碍吧。但是我们现在的饥饿度好像有点尴尬呀。哦，你们看我的前方，我已经跑不动了，完蛋了，完蛋了！哇哦，这边就是我们的蛋糕，吃蛋糕。还可以，现在只能靠这个蛋糕来加饥饿度了。我们现在一堆人在这里狂吃蛋糕。他在一直破坏蛋糕，饥饿度加满以后我就可以生存去了。走走走走，趁这个时间我们去生存。那这一次我们先把装备搞好一点，我们在这个蛋糕的周围转圈就好了。你们只有吃蛋糕，别无选择。哇，饿死了，去找蛋糕去啊！饿死找蛋糕去。旁边有人，干嘛？你是？这里还有，你是不是看到我的钻石了？离我的钻石远一点啊！所有人 ，everybody， 离我的钻石远一点，谢谢。你没看到啊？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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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对不起，没事没事没事。什么容易炸？我做什么？现在不是考虑装备好不好的问题。裤子、胸甲。我旁边有人，别闹啊！还有6个钻石呢，我们先走。我现在很需要铁呀，往这边走。我的饥饿度没了，我现在跑不动了。这3个饥饿度是能撑最久的，对不对？我想看它能撑多久。我现在已经跑不动了，边界来了，边界来，我们跑都跑不了。现在需要的是5级经验，撸煤炭能高到5级吗？感觉撸煤炭有点慢吧。吃腐肉啊，能捡腐肉吗？开玩笑，腐肉能捡吗？你看看，没了，腐肉都没有，怎么吃？只能吃蛋糕，这个世界上只能吃蛋糕。奇怪，奇怪，奇怪了。今天的剑比较顶啊！终于顶了一次，今天太不容易了。胸甲搞一下，帽子也搞一搞吧。出圈了，出圈了，走了，走了。我们现在往上走，走走。nice！ 蛋糕就在我的旁边。我看到人了，但是我过不去。来，走，我跑不动。哇，他还能跑，可以的，兄弟。Hello。No， 快快快。No， 走开。No。打外面的都没差的人，等我们的饥饿都快没到手，我们马上跑过去，对吧？对不起，弱肉强食的时代。
先跳过去。我不想跟你们搞那一度。你一直杀我，你还记得你当初怎么下来的吗？你还记得吗？当初要不是我给你一桶水，你有今天？我今天非得干死你！丫的！No! Nice! 缩圈！不！完蛋了，兄弟们，这怎么打呀 ？No！ 我装备好菜呀！蛋糕的上面是中心点，下去！Oh no！ 打上来了 ！No！ 我上去！哇哦！完蛋！哎呦呦呦 ！Go， 宝贝儿，进去！是自己血。喂，不是啊 ！No！ 二毒气！不好！No！ 不能点残了。Nice！给我带红宝了，下去。这是我今天缴获的装备啊，同学们，这是我今天缴获的装备。我现在还没用我这个梦球呢，哎，这个梦球真是太宝贵了吧，丢给大自然吧，这个梦球。感谢各位观众朋友的收看，大家喜欢看我们的视频的话，不要忘了点关注呢，我们就下一期视频再见。